我们没有离别的感伤，取而代之的是对小一生活的期待。陈荒诞的主题活动将在毕业典礼表演节目里面呈现最终回的精彩。小孩爱大树，主要是讲述一段孩子在能力所及的范围内，他们爱树护树的故事剧，培养孩子们对树、对小动物、对居住环境的觉察能力，从小开始学会尊重生命，是生命祭品的教育的具体落实。我们欢迎陈荒诞小朋友。Yeah.
谢谢陈光安的表演，我们一样给嘉祥一点时间。